我们还剩一点点注释的部分呢，对。从最后一页第23页开始。我们一起翻好吗？我们可能要好。看一下啊。大家看，从乌布亚塔底开始啊。在这里呢，我们大家要先知道就是。翻译注释的时候啊，我们不一定要需要完整的句子。之前好像有讲过，对吗？对。就是说，有些时候可能没有主词，或者动词，有些时候只是解释一个字而已啊。好，我们来看，upayatta 是一个字而已，对吗？所以 upayatta 的后面我们接什么字？받았어. 把它撒，然后这里呢，后面我们就接阿头，아토. 우파야타즈的意思是，对吗？然后呢，我们就从这里开始翻了。那么所谓的达巴蒂就是什么？我们上个礼拜翻。受苦，受苦对吧？所谓的受苦，upayatta 在两个两世边，界对吗？两个世就记得吧，就是今世跟来世对吗？万事，所谓的受苦在两个世界然后呢，tappena 应该怎么翻？意思，因为苦。因为苦是什么苦呢？大家看一下，tapati 这里是什么词？这里是动词，这里就变成什么？这第里三个各位，了解吧？因为什么苦？因为什么苦呢？大家看，这个是 A 呢，这个也是 A 呢，所以这个应该可以形容这个。วุตตะปะกาเลนะปะกาเลนะปะกาละคือสมัยสื่อนะปะกาละคือจงตัวอีสันจง就是因为จงขู่对吗จงขู่จง受苦什么จง受苦这里有วุตตะ大家看到 "uta"，你们记得吗？"uta"，"uta" 是什么意思？说，说我们比较常看到的是什么？是 "ute"，对吗？不是 "ute"，是插入句，对吧？就是 "ute" 句哈。但是它的原型就是 "wata"，"uta"，"uta" 这个是打巴扎呀，对吗？讲刑法师记得吗？"uta"。记得把答案，OK，都乌是达，用 would 比较常见。对，乌达是第七，乌达是第七个，我也是乌对，达。打是原型。OK，说需要有受词对吗？通常就是说话对吧？所以我们要找第三个位的名词在前面对吗？对哈，所以这里刚好我们有伊米娜。伊米娜是什么意思？背这个谁呢？就是写这个注释的人。所以呢，这里我们就加玛雅大家了解哈？因为被这个我说了的种种受苦。听得懂吗？听懂哈有。？OK，好，我们再一次哦，再一次。upayatta patassa 字的哦，对不起，这个要多多解释一下哦。有的同学写作业啊，写错哦，就是这里 upayatta 加 iti。
所以当你们要解释这个字的时候，不要把这个upayattha 底全部都写出来，只要写 upayattha 就可以了。这样了解哈 ？OK， 了解。upayattha patthasa 字的 atto 意思是 nama so wei 的 tapati 受苦 upayattha 在两个世界。因为是从这个 A 呢来啊，因为伊米纳玛雅被这个我乌达说了的巴嘎勒呢种种的达贝呢受苦，没有问题哈。OK， 好，那我们往下看，从八邦开始啊，八邦这里。所这里大家接字啊，接八巴嘎里，八巴嘎里，然后呢，嘎班多这里要改成打班多啊，把这个嘎改成打，先，好，然后呢，我们这里。当我们接打巴囊，当接打巴囊，然后这里呢，接巴巴嘎里，巴巴嘎里，对，然后这个 PO 是更的意思。พาลุพาลุเสนะหลายชื่อพาลุผู้ชินพาลุเสนะหลายชื่อพาลุสะคือทูเทาที่สุดแล้วอติวิยะจะหลีคือจีแต่อีสเราเหมือนขั้นเนาะปาปังเมติชื่อปาปังเมชื่อโยจิกะจื两个字两个字所以我们后面接什么字呢Patta da yasa. Patta yasa, right? Here. Here. Now, what do we do? We do what we do here? Atto. Atto. Now.ปาปังเมปาปังเมเหลียงกระจื้อเตออัตโธอีสือซื่อโสปาปกาลีน่าเกิดผิงฉางเจ้าเอ้ยเย่เตอร์เรนเคยมาเคยไม่ฮะตับปันโตโซโขกรรมะตับปะเนนะ这是什么意思？因为业苦啊，因为业的苦，对，可以吗？甲班多受苦，กรรมะตัปปะเนนะ因为业的苦啊，然后呢，ตัปปะติ这里痛苦说，记得吗？我们上个礼拜有翻过。痛苦说什么？八邦二业，没被我做当做了，可以哈。格当底就是格当加一底。啊，二业被我做了。好，然后呢？我们再来，我们翻下一个句子是从当到哪里？到达巴囊，当达巴囊那个痛苦，可以吗？然后呢，这里我们要加字加什么？加火地，因为没有动词嘛。啊，要加火地。接在ตัปปะนัง的后面，
那个当打扮那个苦那个受苦哈，大家有没有看到打扮地变成打扮那这个就是解忧不解压有这个呢，这是什么性？是种性，可以吗？嗯，可以。养心法师可以吗？可以哟、哦。可以哈。对。当打扮囊那个苦那个受苦怎么样呢？火底是打扮囊，我们又看到苦对吗？受苦对吗？但是前面有什么？阿巴玛达刚，只是阿巴是什么意思？记不记得阿爸？你想去设计的吗？阿爸？不记得。少啊少啊，当达巴囊那个苦火底是啊，如果我们火底接这个玛达冈，只是什么？阿爸少的达巴囊苦。听得懂听不懂？再一次哦，当达巴囊那个苦，火底是啊，对不起，玛达冈火底只是阿巴少的达巴囊苦。嗯，有没有问题？没有，了解。啊，没有问题啊。养心法师了解哈、哦，老师，我现在有信徒了，我跟说，我等一下听那个录音带。哦，对，好。然后呢，八下一句，八巴咖喱，八巴咖喱，到哪里？到达巴底这里对吗？我们看这个主要动词，巴那可是。可是巴巴咖喱平常造恶业的人怎么样呢？达班多受苦，维巴嘎达巴尼那，因为维巴嘎是什么意思呢？果，那个业果，业果的苦。可以吗？因为业果的苦，然后怎么样呢？皮忧更达巴底苦。皮忧就是不变化的字啊、哦，就是放在名词的前面，动词的前面。老师这句没有注意听。OK， 好。因为业果的苦。巴巴咖喱平常造恶业，对不起，本来可是巴巴咖喱平常造恶业的人。达班多受苦，维巴嘎达巴涅那，因为业果的苦，怎么样？皮尤更达巴底苦。哦，了解了。了解了啊，好。然后呢，下一句我们就用同一个主词哈、哦，所以它就省略了，就是巴巴咖喱。怎么样呢？平常造恶业的人他怎么样？他都去了托克丁，托克丁是什么意思？恶趣啊，去了恶趣。然后呢？这里后面，达巴底，达巴底。阿迪维亚，阿迪维亚也是不变化的词啊，是极。阿迪维亚达巴底极苦，苦应该说苦极对不对？极苦是不是？嗯，有还。哎，为什么我们说饿极了？肚子饿，饿极了。哦，好好，饿极是极饿。都可以都可以是吗？ OK， 好，极苦、啊、
ตับปะเนนะจะหลีซื้ออินเว่ยด้วยอินเว่ยขู่ใช่ไหมถ้าซื้อจะหลีซื้อเอนะจะก็อย่าซื้อเอนะซื้ออีโตซื้อตี้ซันเกอร์เว่ยอินเว่ยอติมันอย่าซื้อฟันฉังจีอินเว่ยอินเว่ยจีชูชาวเตอสมอตับปะเนนะขู่ใจเสืออติวิยะตปติจีขู่อินเว่ยจีชูชาวเตตับปะเนนะขู่可以吗什么是จีชูชาว的苦是用出潮吗就是怎么讲呢就很严重的很严重的苦嘛，就是要解释更苦的意思，因为更苦的苦嘛，那那样子的意思，了解吗？无法形容的苦是不是？就是那个意思。OK， 这一段他正在解释的是什么呢？就是说。在世的人呢，他可能会说他已经苦了啊，因为什么？因为业的苦，就是因为他所做的行为，对吗？他就说他苦了。但实际上还有更苦的，就是死了之后，对吗？他会遇到什么？就是业果的苦。就是这个死，因为他要去哪里？去恶趣。这样了解吗？对 okay, 好我们往下看呢、啊、那部那个括号来里面是什么字平常造恶业的人呢括号里面哪里这个都不干净的前面恶趣前面的括号哦就是你要自己加它是什么拉巴咖喱嘛拉巴咖喱对对就是有些时候我们就因为是都是同样的主持所以他们就省略了大巴咖喱是在哪里大巴咖喱这里哦我看到了平常造恶业的人可以吗可以好那下一句就请无常居士了不难了难了主要动的是阿黑素，对阿黑素，阿黑素，所以主词应该是把呼后面加探拿，很好，把呼上啊，很多人对不对？多人对，嘎塔巴里尤萨内在季结束的时候，把呼探拿许多人，然后。阿黑孙已经成为萨塔帕班纳达雅须陀环须陀环等一下这里我们因为是阿提字大家有没有看到等有没有看到阿提字那是阿提变成阿提优，对吗？那是来自阿提，这是什么性？低，这是什么性？阴性。小心哦，阿提。如果是阴性的话，就是什么阿提优，对不对？拉提优，对不对？但是这里不是拉提尤它是什么阿他尤阿他尤是什么性是阳性大家翻一下穆尼表穆尼是阳性21页第几页21页大家有没有看到穆尼穆尼尤穆尼尤穆尼穆尼有穆尼穆尼穆尼有穆尼有没有看到哦复数的所以阿提变成阿他有有没有有所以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等等的意思对吗
所以我们后面就加一个统称的名词，我们就加什么字比较好呢？成为虚陀环果等等什么？圣人，我们就接什么啊？离呀，萨瓦，等一下，萨，刹那也可以，刹那，刹那，瑞呀。真的啊，利亚那亚利亚真的对，真的可以吗？大家注意哦，如果这里是阳性，后面这个也是阳性，听懂意思吗？懂。所以如果你这里你想说，哎，我不要接阿特尤，我不要接阿利亚真的，我要加其他的字，如果是阴性可以吗？不可以。要看是什么性，了解吗？嗯。OK， 好。阿里亚刹那或者阿里亚普克拉也可以。普克拉也是人的意思啊。嗯。圣人阿里亚布克拉，可以吗？可以。好，那下一句就请君豪看一下，萨提嘎是有意义的。好，还有什么字不知道意思吗？查达底，查达底就是查达的意思。查达是生，对不对？但是我们有些时候呢，我们就直接翻成什么是或者成为，大家有印象吗？有，嗯，哦，所以就是先主持是成为有，先说贴身啊，什么意思？宣说贴身啊，贴身啊，这里翻成佛法开示，佛法开示就是开示的意思。嗯，ธรรมะ贴身啊，是佛法开示对吗？对，所以这个就是开示，怎么样呢？萨提嘎查达有意义，那怎么样？玛哈沙那萨成为大人的啊，这个不是大人，是大众。哦，大众那种，成为有，就是开示有意义大众的，对，玛哈沙那萨。第几个位嘛？真的是？好像第四个位，为了大众。给比较好，翻成给。给。贴呢？开示，萨提嘎查达那有意义，玛哈真的是给大众，可以吗 ？OK 哈。OK。好，然后。雅婷法师可以吗？这个第一个方式成为佛法开示有意义的给大众吗？对，可以这样翻。了解。好，然后怎么样呢？提瓦塔塔瓦土就是提婆达多的故事。他瓦塔什么？就是什么？就是在那个品里面，他是排第二个故事。他瓦塔萨。如果可以吗？哦，第二个，第十二，第二，十二，对，
好，大家对这个注释有没有问题？没有，没有了。OK， 好，那首先我们先停止。